要我是黄药师，变色儿嘛？你怎么这么脏？简直看到饭都要说下去了。家里面空调这么冷，我天天吃饭、干活、睡觉不都得披着它呀？我能怎么办？所以今天测的就是小天鹅洗烘套装，配置专属晒被子功能。据说烘干之后还有烘干奶虫的味道哦。哇，这个小天鹅洗烘套装看起来果然不一样，好高级的样子。包子，你别丢人了。这是我从狗窝里捡来的被子，都比你这样干净。A few moments later， 现在两条被子已经洗好烘干，让我用这火眼金睛给大家对比一下。我准备用滚毛桶给大家测试一下左边和右边上面的狗毛和棉絮到底清洗的怎么样。我们可以看到左边这一件基本上清洗的很干净，是完全看不到狗毛和棉絮的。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右边的这个，右边这一件呢是用普通洗衣机洗的哦，就滚了这几下，可以看见上面的狗毛和棉絮还是清晰可见的。鉴定完毕，不愧是拥有双重毛屑过滤网的小天鹅烘干机，就是干净。哎，虽然上面没有毛絮了，但是还有细菌啊，还是注意点吧。还说我土包子呢，这小天鹅洗衣机自带纳米银离子健康除菌，除菌率高达99.9%，再配合烘干机的晒被子功能，紫外线杀菌消毒，妥妥的放心。而且这被子烘干完之后还有一股阳光的味道，这不仅能够节省阳台空间，更不怕阴天没太阳了。所以你说了这么多，你打算下单了？把嘴给我闭上，我说一个数，今晚7点，小天鹅洗烘套装自动到家。